很容易打呼，我就直接自首。我有气喘加我的呼吸道不好，哎，我有过敏，所以我超容易打呼。我打呼是那种咔咔，是那种的。你们会不会嫌弃？看你们到时候会说不会不会，如果我现实遇到海克力斯，我还是很爱他。看我就看你们，如果听到我这样的声音，会不会还爱我，更爱我？其实打呼有很多种不同的，像我是会过敏，我呼吸道不好，然后我有气喘。所以我很容易打呼，因为我会鼻塞嘛。谢谢巧虎 SC 朋友都说打呼跟溺水，你该不会你的打呼是这样吧？